欢迎来到边看边聊。今天来教大家选冰箱。选冰箱最主要就是看你的公升数啦。这个小编很难跟你说你到底要选几公升，但是你一定心目中会觉得说啊，我家现在冰箱太大或太小。那你只要再依据你现在的冰箱再去做稍微的调整就行了。空间比较有限制的人要注意是，你冰箱不是只有看它的宽度进得去它就 OK， 你还要注意的是它会有散热空间的部分。如果你没有预留好散热空间，除了你冰箱又要更费电之外呢，它还可能会门打不开，这很重要。总不会是买冰箱当砖块吧？都确认好了，我们也可以想想我们到底要哪一个品牌。每个品牌的特色不同，美美之前也有拍过这样的影片，大家也可以去看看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们要怎么选冰箱的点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选到梦中情箱齁。如果想要获得好康优惠的朋友们，可以加入姐妹的 VIP Line 来问小编哦。那还有想要跟小编来聊聊家电的话，也可以加入姐妹的聊天室，姐妹跟小编都在那边等你们哦。